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小人物金融，我是老王。那今天这期呢，咱们分3块聊。先回顾一下上周末影片判断的到底准没准，然后呢，给大家说说大盘现在技术面上我是怎么看的。最后呢，重点聊一聊半导体这块的想法和接下来的计划。我知道啊，大家平时对这种长影片啊都是很懒得看的，所以呢，今天我尽量用5分钟内讲完，重点呢一个不落下，也不会让大家听着犯困。那开始之前呢，还是老规矩，如果上期影片的判断啊多少帮到了你，动动手点个赞，订阅一下，顺便呢把小铃铛也打开，这样呢每次更新你都能第一时间收到。行，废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奔主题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上周末我们对大盘以及半导体的一个判断。那上周末我们说的是标普500在这个2个黄色的线之间做这个区间震荡。那么当时在这个位置，我们说这轮上涨有非常大的概率会突破前高，那么仅仅2个交易日就突破前高了哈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说了这个标普期货当时我们说的是突破了这2条绿色的这个通道，然后呢，这里呢当时是在这个位置突破之后呢，回踩即是买点，那么一路上行啊，没有再回头啊。然后我们上周还说了这个半导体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今天的线比上周呢又多了几条。上周我们说的是这个位置485到490这个位置不能跌破，结果就在礼拜一的时候，那么他们最低跌到了这个485左右，然后开始一路向上反弹。然后我们说向上如果突破540，也就是这另一根子线，这根子线突破540之后，我们看这个止跌企稳。那么现在到底算不算突破呢？我们说的突破啊，一般说是开盘价和收盘价。那么在周二收盘的时候，其实已经站稳了540块钱。但是呢，这边呢，我们当时有一个小插曲，我在 Discord 里面给大家了一些想法。那也就是说，虽然说收盘已经站稳了540，暂时我是看止跌企稳，但是为了防止这里是假突破，建议呢今天开盘后再多留意一下，给一些这个容错空间。如果呢直接开盘在540以上，或者连续几天收盘在540以上，可以绝对的视为止跌企稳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实际情况啊。实际昨天在开盘的时候啊，并没有开在这条紫色线以上，也就是没有站上540块钱。所以说这个止跌企稳呢，我建议啊，最好我们再观察2天，然后呢配合我们这个技术面的一个信号啊，我们看这个有这个警惕回撤。我们这种信号呢，我们看过往这种警惕回撤出现之后啊，多多少少都是会有一些回撤的，对不对？你看这边是一个失误的，那其他的最近的7、8次信号都是准确的，所以说这里呢很可能会出现一波回撤。那么回撤我们再次买进的几个点看哪里呢？第一个位置我们依然是看这个最下面的2条紫色线，这个是绝对不能破的2条线啊。然后除此之外，我们看这边啊，这边你看有2根均线相交。除此之外，如果说2、3天之内，那么也是在这个绿色的下压趋势线的上面。那么大概是在这附近，也就518到这个520之间吧。那这里面是另一个短期可以上车的一个位置。然后呢，那么涨到什么地方我们认为是反转呢？大家可以看比上周我们多了几条线啊。那么我们看这边这个区间，也就是580到585，那我一般认为站稳585上方，那么可以视为反转。那么视为反转之后，只要回调下来，这种关键的位置我们都可以进行抄底操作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费城半导体我的一个看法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大盘。大盘这边啊，你看啊，在4小时上面是2个这种信号。那出现这种信号之后啊，大多数时候都会出现一个回踩，但是呢，也有失误的时候，比如说像今年的4月8号那次，这个我的这些风险信号就全部都不管用了。但是过往包括去年这一整年来说，这种信号的一个大部分的时候都是有这种回撤的。那如果说这个信号又准了，那开始回撤，其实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附近啊，这个黄线上方找机会抄底。那么可以拿这个紫色的这个小均线
来做这个抄底的位置，比如说是现在是7648啊，那么随着行情的发展，那这个数字呢也会变，那这是短期的一个可以买入的一个位置，因为现在已经突破了下方的这个矩形整理的一个区域，所以说回踩即是买点。这时候虽然说涨了2天，涨得很猛啊，大家不用怕，整体来说我认为还是安全的，而且从日线上来看，我们并没有任何的信号。你看这种信号在日线上也是非常准的，这是4月8号那次就失败了。然后我们看以前只要出现这种信号在日线上都是会回踩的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一次也回踩了1个多点的有啊，然后这边也是，所以说日线上暂时还是安全的。然后那个4小时上有警惕回撤的一个风险，大家注意安全就行了。然后这个 QQQ 呢，我们昨天有说过，礼拜一的时候给大家在那个 Discord 里面分析是止跌企稳。那么昨天我给大家说的是已经反转了，下一步呢我们要看新高。那这边呢我们看一下都有记录的啊。QQQ 我们昨天是看这边有说，那现在回调即是买点啊，今天就是趋势反转的信号了。那已经趋势反转了，现在回调就是买点。那回调就是买点，那什么样的价格介入合适呢？其实现在的价格就非常合适。你看啊，这是2根均线交叉的位置，而且有一个绿色的大级别均线，所以说如果说风险偏好比较高的朋友，那这里呢是可以适当的进行买入。但是啊，没有人一定说得准，所以说一定是分批次的这个买入啊。老王以前准，不代表每次都能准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